嗨，亲爱的书友们，欢迎来到书海时光，一个为你每日推荐好书的心灵驿站。赶快关注我们，一起畅游书海，让阅读点亮每一天的精彩。今天，我想和大家分享一本震撼心灵的书《活着》。这本书的作者是余华，一位以简洁有力的笔触描绘人生苦难与坚韧的中国当代作家。《活着》自1993年出版以来，感动了无数读者，被翻译成多种语言，成为全球读者心中的经典。《活着》不仅仅是一个故事，它是一面镜子，映照出我们每个人在生命旅程中可能面对的困境与挑战。它让我们思考，在极端的苦难面前，生命的意义究竟是什么？通过主人公福贵的一生，余华向我们展示了一种超越苦难的力量，一种在绝望中寻找希望的能力。这种力量和希望，正是我们每个人在生活中所需要的。在开始之前，我想问大家一个问题：如果你的生活被一次次的撕裂，你是否还有勇气继续前行？让我们来看看一个真实的故事。维克多·弗兰克尔 （Viktor Frankl） 一位纳粹集中营的幸存者，他在《活出生命的意义》一书中写道：那些拥有生存意志的人，最终都活了下来。弗兰克尔的故事和福贵的一生有着惊人的相似之处，他们都经历了常人难以想象的苦难，但都找到了活下去的理由。第一部分，生命的脆弱与无常。活着开篇就向我们展示了生命的脆弱与无常。福贵原本是一个地主家的少爷，因为赌博而倾家荡产，从此生活一落千丈。在经历了战争、饥荒、政治运动等一系列社会动荡后，他的亲人一个个离他而去，最终只剩下他一个人和一头老牛相依为命。心理学家马丁·塞利格曼 （Martin Seligman） 提出的习得性无助理论可以解释福贵在面对一次次打击时的心理状态。习得性无助是指个体在经历失败和挫折后，面对问题时产生的无能为力的心理状态。然而，福贵并没有被这种无助感完全吞噬，他选择了接受现实，并在其中寻找生存的意义。在生活中，我们也会遇到各种不可控的挫折和挑战。应用活着中的智慧，我们可以学会接受那些我们无法改变的事情，同时努力改变那些我们可以控制的部分。这种心态的转变，不仅能帮助我们更好地应对生活中的困境，还能让我们在逆境中找到新的机会和希望。余华在书中写道：人是为了活着本身而活着的，而不是为了活着之外的任何事物而活着。这句话深刻揭示了生命的本质，活着本身就是一种意义。在福贵失去所有亲人后，他依然选择活下去，因为他明白，生命的意义不在于拥有多少，而在于如何面对失去。第二部分，亲情的珍贵与力量。在活着中，亲情是福贵生命中最重要的支撑力量。尽管生活艰难，福贵与妻子家珍、儿子有庆、女儿凤霞之间的爱从未消失。这种亲情成为他在苦难中坚持下去的动力。心理学家约翰·鲍尔比 （John Bowlby） 的依恋理论指出，亲情和依恋是人类最基本的情感需求之一。在面对压力和困境时，亲情可以提供强大的情感支持，帮助个体更好地应对挑战。福贵与家人的关系正是这种依恋理论的生动体现。在生活中，我们可以通过加强与家人和朋友的联系来获得更多的情感支持，无论是面对工作压力，还是生活中的其他挑战。亲情和友情都能为我们提供重要的心理支持。这种支持不仅能帮助我们缓解压力，还能增强我们的心理韧性。余华在书中描绘了福贵与家珍之间的深厚感情。家珍是个好女人，我这辈子能娶到她，是我最大的福气。这句话不仅表达了福贵对妻子的感激，也让我们看到了亲情在艰难时刻的力量。第三部分，坚韧与希望的力量。福贵的一生充满了苦难，但他从未放弃对生活的希望。他的坚韧和乐观成为他活下去的动力。这种坚韧和希望是活着传递给我们的最重要的信息。积极心理学创始人马丁·塞利格曼 （Martin Seligman） 提出的心理韧性理论指出，个体在面对逆境时，可以通过积极的认知和行动来增强自身的心理韧性。福贵的故事正是这种心理韧性的完美诠释。在生活中，我们可以通过培养积极的思维习惯来增强自身的心理韧性。例如，每天记录3件让你感到幸福的事情，或者在面对困难时，尝试从中寻找积极的意义。这种积极的思维方式不仅能帮助我们更好地应对挑战，还能提升我们的整体幸福感。余华在书中写道：活着的力量不是来自于叫喊，也不是来自于进攻，而是忍受，去忍受生命赋予我们的责任，去忍受现实给予我们的幸福和苦难。无聊和平庸这句话深刻揭示了坚韧与希望的力量。忍受不是消极的承受，而是一种积极的生活态度。第四部分，生命的意义与价值。活着最终向我们提出了一个深刻的问题：生命的意义究竟是什么？福贵在失去所有亲人后，依然选择活下去，因为他明白，生命的意义不在于拥有多少，而在于如何面对失去。存在主义心理学家维克多·弗兰克尔 （Viktor Frankl） 认为，生命的意义并非来自外部，而是由个体自己赋予的。在面对极端困境时，个体可以通过寻找生命的意义，
来获得强大的精神力量。福贵的故事正是这种存在主义哲学的生动体现。在生活中，我们可以通过反思自己的价值观和目标来寻找生命的意义，例如设定一个有意义的目标，或者参与一些对社会有贡献的活动。这种对生命意义的追求不仅能提升我们的幸福感，还能增强我们的心理韧性。余华在书中写道，人是为了活着本身而活着的，而不是为了活着之外的任何事物而活着。这句话提醒我们，生命的意义不在于追求外在的成功和财富，而在于如何过好每一天，如何面对生活中的每一个挑战。活着通过福贵的一生，向我们展示了一种超越苦难的力量，一种在绝望中寻找希望的能力。这本书的核心价值在于，它不仅让我们看到了生命的脆弱与无常，更让我们明白了亲情的珍贵、坚韧的力量以及生命的意义。我真诚地希望你们能够阅读《活着》，并从中汲取力量。无论你正在经历什么样的困境，希望这本书能为你提供一些启示和勇气。让我们像福贵一样，在生活的风雨中勇敢地走下去。记住，生活中的每一次挑战都是我们成长的机会。正如余华所说，活着本身就是一种意义，让我们珍惜每一天，珍惜身边的每一个人，用心去感受生命的美好。无论前方的路有多么艰难，请相信，希望永远在前方等待着我们。感谢大家的聆听，希望活着能成为你们人生旅程中的一盏明灯。愿你们在生活的每一个日子里，都能找到属于自己的意义和价值。愿你们在面对挑战时，都能像福贵一样，坚韧不拔，永不放弃。谢谢。